鱼呢，其实中国在封杀我们农渔产品出口到中国的同时，但是它的加工农渔产品却用走私的方式好进口到台湾。高雄议员质询拿着一包民众上网买的带鱼酥食品，揭发网站上明明标榜高雄美食，但宅配寄来背面包装却写着中国山东。高雄美食上面的产地写着山东省滨州市，人民币呢它的价格是4.5块，但是在台湾卖多少？卖333块哈。以16倍的价格卖到台湾，带鱼酥产地中国，却冒充高雄出产。议员拿到市长陈其迈面前，让他闻一闻。哦，很超车，这真的可以吃吗？咸又很腥，主要是也联系不到客服啊，所以就是会担心说，不管它是不是中国制的，但是如果吃了有任何问题的话，也没有任何管道可以。就是球场之类的，而已购买的带鱼酥就是所谓的白带鱼加工而成的食品，而这批中国制带鱼酥透过何种管道引进台湾，议员质疑是否有不法，而搜索电商平台，类似带鱼酥很多人都有在卖，甚至还有卖家写着迄今名产，不过底下有特别标注产地中国，出货地是迄今。求证店家回应，迄今名产只是形容词，包装上都有标示带鱼酥来自中国。检视包装标示为简体字，IP 设址在国外，网站标示产地为台湾，实际来自中国。消费者看营业式广告下单买标榜高雄美食带鱼酥，实际拿到的却是中国山东制造。食品涉及标示不实，有食安疑虑。卫生局除了主动清查，也已经移请司法单位进一步追查。三立新闻吴彦宏、淑珠高雄报道。